自打来到咱们天津啊，我就特别的喜欢一句歌词，嗯啊，说一条大河波浪宽，风吹稻花香两岸。好歌是好歌，嗯，可为什么特别喜欢这首呢？我说了，我来到天津了吗？我从那一刻就觉得那一条大河就是海河，风吹的稻花就是小栈道，哪有这个，对不对？看得出来啊，宾霞对于天津的感情很深厚。天津可爱啊，你就说这个小栈道吧，啊，这抓上一把，油亮亮，上锅一蒸，满楼道它都是香气儿啊。最难为我最近减肥，跟您说着得少吃米饭，嗯，我现在啊做梦都是那小栈道出锅那味儿，太香了。咱大伙也知道，这宾霞对于天津的深厚感情很大程度上来自于天津的美食。大部分人都这样。这条消息你肯定感兴趣。你说小栈道种植核心区津南区会馆村今天开镰收割了，哦，那预计共收获70多万斤的稻谷，那新米马上可就上市了。今天呢，咱们就跟着村里的老徐一块到地头去看看。朋友们，我现在这个地方是津南区小栈镇的会馆村，大伙看我身后这600亩的稻地，今天马上就要开镰收割了。俗话说，春种秋收，从插秧育秧到精心灌溉，历经178天呢。当初这绿色的小秧苗，到现在你看看，哎，是一片金黄啊！一株株饱满的稻穗就要离开这片养育他们的稻田了。你来看，他们乐的都直不起腰来了，是不好意思呢，还是有点恋恋不舍呢？大伙看，远处这几台收割机都已经准备下地干活了。要是放以前呢，咱们农户啊都得弯着腰，一点点的割，一点点的拔，一点点的干，这一上午啊得多少人呢？啊，你看现在这一片稻子地，走这几个人一上午的时间就能干完了。您各位看看啊，这收割机就开始干活了。嘿，这速度它不光是快呀，而且整齐呀。哎，这场面太壮观了。咱们村的郑书记告诉我说，从收割到脱粒儿，这600多亩地不到一个礼拜就能干活，搁上以前呢想都不敢想呢。我们现在不光农业科技化呀，农业都年轻化了。这小伙子岁数不大，20多岁，那就是种地。你看，哎，我问问你，咱现在一亩地能产多少斤稻子？现在一亩地大概产1100多斤以上。哎呦，1100多斤呐！过去敢想吗？过去不敢想，因为过去这个一是条件不行，哦，哎，二是科技不行，嗯嗯嗯，所以产量上不去，哎哎，起不来劲儿。哦，现在行了。1100多斤的又是一个大丰收 啊！光靠我说这小栈道有多好，你们大伙肯定是不信。现在啊，咱就蒸上一锅让你们看看。你要是问我这大米饭怎么个好吃法，这个地方叫小栈，我在这儿等你，我是那个三言两语说小栈的老徐，到咱这儿都是朋友，千万别客气。焖上一锅小栈道啊，喷香喷香的，那肯定是必须开盖米香。这吃一口啊，糯但是不绵。你要是再问到底哪样好，跟你了说吧，走我们今儿的小栈道，不用韭菜，我就能吃上一碗。哎呀，赶紧尝尝尝尝吧。新稻米出锅了，哎呀，太香了，香，香，来吧，上小栈，吃小栈到了呀。前几天下午3点多，公安虹桥分局特巡警支队在进行日常的巡逻的时候，发现在子牙河南路的路边有这么一位老人摔倒了，民警上前进行帮助，没想到把老人扶起来之后，在对话中发现了问题，怎么回事呢？咱们来看看。我们过来到这儿，正在地上躺着了，我说您是起不来了吗？这儿可能有点破血，腿吧受伤了吗？没有。老人呢表示自己身体就是没有问题，不需要就医，但是他说不清楚自己的家庭住址、个人的姓名、年龄，一概都是说不清楚。
当时我们发现了这个情况之后呢，就联系了一下西沽派出所。不到五分钟，西沽派出所的民警也赶到了现场。你出来几天了？我出来，我记得好像是5点钟。5点多钟，今天5点多钟。现在5点多。现在下午了，你怎么过来的？你是坐车过来的吗？去年。不是，你这次怎么过来的？怎么到这儿的？哎呀，你是坐公交车了吗？你有老年卡吗？你身上有嘛东西吗？没有嘛。您那个手里那钥匙是骑自行车了吗？没有。您这是干什么的？这是条是吗？条，我们看一下吧。没用。完全是零线索，老人不知道自己的姓名，不知道孩子的姓名，答非所问，没有手机，而且由于摔倒过呢，老人的腿啊还有点不方便。来，大爷。上厕所去吧。来，我给你找个坐的地方，你坐会儿啊。喝口水。谢谢，没事。民警将老人扶到警车上，继续和老人进行沟通。你住哪儿啊？南营门。我记得年轻时候应该还得。年轻时住南营门。不是南营门。你现在住哪儿？我现在应该是70多岁。不是，你住哪儿？住哪儿说不清。那你能找到家吗？找不到家，70多岁就糊涂了。哦，糊涂找不到家了。那你说的你怎么过来的？我怎么过来的我就纳闷了。与此同时，民警开始梳理线索，看是否有人报警寻找走失老人。查出来了，老人姓孙，他有一个儿子，我们就马上进行了联系。是不是这大爷的儿子？应该是，他这报警了，我感觉像。拍照片给发过去，然后给发个定位。原来老人的儿子当天中午已经向公安南开分局华苑派出所报警了。经过了半个多小时的等待，老人的老伴儿和儿子赶了过来。谢谢同志，谢谢同志。没事儿。9点多从家出去的。住哪儿啊？我住华苑。是走的华苑。他怎么到这儿了？不是，现在不知道，问了半天他讲不明白。我就洗衣服那么会儿，我就听他开门了。等他老伴儿把手洗干净出来看的时候，就发现老人啊已经不见了。因为老人患有哮喘萎缩，老人的老伴儿马上联系了儿子进行寻找。我在华苑报警之后还说，叫到晚上我找不着，我得疯了，是不冻出毛病了？合着南开那时候找了一圈，啊，我就不明白他怎么从南开走到。现在我们问半天也没问出来。我是怕他这一宿找不着。啊。谢谢。行，感谢，回家吧，别出来了啊。行，保证不会出来。谢谢。哎，没事，您没事啊。